这里十五题，他说呢，一个扑克牌取出一张，已知取出是红色的，红色的是 A 条件，然后他说取出牌为大牌 JQKA 大牌，这是什么 B 的几率，所以在这里的 PBA 下面是不是要放 PA？上面是不是 P A 加 B？ 好，然后看一下就是取到红色的几率有多少？是不是一半？红色的几率，红桃跟什么方那个对方块，所以在这边是不是会有26张？所以这个取到红色的几率就是 P 5 2取26。哎，26不应该是。嗯，应该是26取1，有26张红的，取出一张，可以吗？那这边的话呢，取出牌为红色，等一下哦，取出的牌为红色，应该是1/2吧。可不可以直接写1/2呢？我想一下，这样会不会不一样？嗯，26 PA 可以啦，可以，可以。等我一下哦，你们帮我把这个 P 改成 N， 也 OK。为什么？等一下，滑回去讲一下。这个有一点点差别。P 我们通常看到的是什么 ？P 通常看到的是几率。那它这里有告诉你说，几率也会等于是个数。在这里，发生 A 的个数分之发生 A 交 B 的个数。我刚忘了带你们看。所以这一题的话，我会建议就是直接用 NN 这样会好一点。你想嘛？牌里面有红色的，是不是26张？26个。那 A 交 B 的个数呢？就是红色，而且要是 JQK 有几张？是8张，所以是8个。所以答案是不是就是8/26除以2的话是4/13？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的话就往下。可以吗？好，再来第十六题。第十六题，他说某次段考有一班的学生数学不及格的有3/10，英文不及格的5/3，两科不及格的20/3，选一个人。现在要从班上选一人，他知道他英文不及格，数学也不及格的几率是多少？所以要在他英文不及格的条件之下，数学也怎样不及格，可以吗？所以在这里的话就是 PBA， 就是发生 A 的几率之下发生 B， A 交 B 的几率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就直接放啊，英文不及格是1/5，两科不及格是多少？是不是20/3？直接放就好了，乘上去，乘上去，所以就是20/15，除出来就是4/3 ，OK 吗？好，再来第十七题。我看一下十七题。16题，那隔壁的16题，学生讲解16题应该要怎么算？他说已知一个学生数学不及格，英文也不及格，这个就刚好就反过来，是数学不及格条件之下英文不及格，
所以呢，你的 P 这个是变 A， 这个变 B， 所以是 PBA。那你的 A 就变成数学不及格，数学不及格不是十分之三，对吧？那英文也不及格，就是 A 加 B，A 加 B 是二十分之三，所以这边算出来就会是二十分之十，所以就是二分之一。这怎么算？就乘上去，乘上去。那因为你乘上去有三，这个乘上去也有三，就约掉，所以直接就二十分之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OK 吗？好，存一下，等他们两个一下。